现在宗教里那么多弟兄姊妹都痴情望天，等候主驾云降临，我们有责任把神的末世做工见证给他们，使他们也能尽快听见神的声音，被提到神的宝座前。大家回去通知所有弟兄姊妹，绝对不许听东方闪电的道，不许接待陈以心和苏姐。凡是跟随神的教宗走到今天的人，则都是来到神宝座前的人。既是这样，那每一个接受神最后做工的人，都是神洁净的对象。阿门，阿门。感谢神。要拦阻陈以心和苏杰再来教会偷羊，只有一个办法。站住！主耶稣说过，有人在这城里逼迫你们，就逃到那城里去。我实在告诉你们，以色列的诚意你们还没有走遍，人子就到了。阿门，阿门。谁让你们来这儿传道的？你们不经我们允许就私自来这里传道，这是在偷我们的羊。胆子也太大。就是，弟兄姊妹是神的羊，不是属哪个人的，你怎么能说羊是你们的呢？你这么说有圣经根据吗？杨鑫，怎么说话的？你好打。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，因为你们正当人前把天国的门关了，自己不进去，正要进去的人你们也不容他们进去。阿门，阿门。神选民明明是神的羊，如今神回来了，发表真理，做工拯救人，牧师长老疯狂地抵挡定罪神的末世做工，拦阻信徒考察接受真道，他们是不是与基督为敌的敌基督啊？对，是基督。是基督。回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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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抓着他，让他跑了。你肩负的重任，你的托付，你的责任，你都知道吗？你的历史使命感何在？你对下步工作的进展怎么打算？等着你去牧养的人该有多少？你的任务是否很重？